冷淡生分，皆是歸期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關係慢慢變淡，逐漸生分，本就是緣分走到盡頭嘅跡象。從前冇話不談，朝夕相伴，後來無話可說，各自安好，冇爭吵，冇矛盾，只係慢慢疏遠，悄悄走散。好多關係都係如此，冇突然嘅離別，只有日積月累嘅冷淡。不必追問原因，不必執着挽回，緣分盡頭自然會漸行漸遠。接受關係嘅淡化，習慣人心嘅離開，順其自然就係最好嘅結局。難道死死追尋變淡嘅關係，就能回到從前嘅溫熱模樣？我係子琳，接受疏遠，坦然離別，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